咱台湾的果子是真出名，现在水内大部分拢是种伫咧温度较低的所在。不过，屏东有农民克服气候，也有环境的限制，种出品质真好的高接梨仔。每一年便来到产季，销路拢是下叫。甲纸袋离开，这树枝顶悬的梨仔，看起来圆嫩嫩，介好食款。这个果子园伫屏东中治乡，竟然有栽条伫温度较悬的南部平地种出梨仔这款温带水果。农民韩梅花讲，伊就是靠坚持、拼细研究才会成功。为什么这种东西山上才可以种啊？我平地不能种，我一定要想办法把它种出来。我今天种不出来，明年还是一样要再加强，也去研究给它种出来。啊，我就是一股傻劲，自己这样子慢慢摸、慢慢摸、慢慢研究，失败再来，失败再来，失败再来，结果就被我这样摸成了。韩梅花为10当前开始，想要证明山骹嘛会当种梨仔。天气热，伊就控制土地水分，减少对果子树影响。伊甲无共品种接机，发现甘露种上适合屏东的天气，品质袂输种伫关山的梨仔。水分比较多啊，肉质比较细啊，它吃到中间的时候，那个心它还是一样甜甜的、嫩嫩的、细细的。韩梅花逐年同齐迄骹斗接机，差不多过180天，拄好9分。7月到8月就会当收成，因为甘露梨大粒，肉幼皮薄，水饱甜阁袂酸。伊讲300丛梨仔自产自销，逐年拢互人客自问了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